还在寻找一台高性价比的冲瓶机吗？来看一下这一台半自动32门冲瓶机，也叫圆盘式的冲瓶机，适用于玻璃瓶、聚酯瓶在灌揉前的冲洗，特别适合咱们的月有浮沉的新瓶子的冲洗，对咱们的酒类、饮料类行业特别合适。本机具有结构简单、洗净率高、坚固耐用、磨损小、转动平稳可靠。瓶子内壁采用定位冲洗，下阀体静止固定在机架上，上阀体呢与平托固定盘相连，同时转动。当下阀体进水孔与上阀体出水孔接通时，水通过喷嘴增压冲洗瓶托上的瓶子，采用自来水或增压泵的压力冲洗，适应性广泛，各种型号、规格的瓶型均可冲洗。瓶子倒置，配有拼淋头，瓶子外壁喷淋，内壁冲洗，冲洗干净卫生，效果好，每小时可冲洗1000到2000瓶。采用食品级304优质不锈钢材料以及尼龙材质制作，防腐耐磨、抗氧耐撞，符合现行有关食品卫生标准。进水排污人性化设计，方便卫生，洗瓶水帘，防止冲水时溅出。如果您对这台半自动的冲瓶机感兴趣的话，后台私信联系我吧。